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客家新闻插枝。今日节目一开始会带大家了解一下，我们去点睇天时天阳方看到，啥可能很少有机会亲身看到的运动大强。今年世界青年拳击锦标赛国术县派赛，屏东县女仆农工拳击队有3名选手本人先做国术，4月底会去保加利亚比赛哦。对一群泰武山下的青年来讲，是最难得，是在为国争光的机会，是伊人生的重要时节。已经有36年历史的女仆农工拳击队，头摆是喺下课过后的活动，由学校资源副动工义务来搞。里面上变做国内培养打拳选手和个教练的摇篮，听下来认识一个泰武山下的拳击队。下晝時頭，屏東縣泰武山山腳下女僕農局，總係躺喺度1000打沙灘嘅生。教員度也當日看到一群學生嘅，點燈四花眼嘅，見合見笑，做操全經過。做操做好嘅，同學一開始拿定索嘅，雙腳強強嘅，見跳見表，可以來當輕鬆嘅跳索嘅，係加到最重要嘅鍛鍊運動。增加小腿的肌耐力，然后另外它让增加敏捷，然后还有那个其实对于手臂的肌力也是有所帮助的。那这个通常是放在我们的热身的阶段，那就变成说你每天在热身的时候，你就会练到这些部位，做这些训練。暖身段好嘅。個詳細圖書把掌用部位係喺呢層疊。特上人開始對面頭前打拳，將看到他夾一下側拳，一下腳拳，還不時一條緊前緊靠。我們在打的時候是，你要假設前方有一個對手，就是他的頭在哪裡，那我們就要去抓那些點。比如說，我現在打的位置是頭部，打的是腹部，就是要假想敵。隨後教練一看到你，那個同學唔拉認真，隨時提醒佢動作來攻擊。你在做攻擊的時候，攻擊，不要打2下就跑出來，你跑出來，人家打你了，打，完了再來塞進去。不要打2下放退出來，這是很不好的一個習慣哦。最強係對空氣而打拳，不過連續打下來，一下天天他家中看流脈落，一對人行雙手一路一帶，冇辦法完全保護條腩，做好防嘅動作。所以那個點不要亂放哦，要放準確一點。你打空後打到不是那個適當的位置，再浪費體力哦。10秒，快！發現你的手在哪裡呢？為了提高同學手臂嘅肌耐力，有時節很靠拿着阿郎打空拳，最近都會增加你比賽，無力打鐵3乘4。因為3分鐘3回合也需要有耐力。那另外的話，2個人在擂台裡面圍繩當中，你打他，他打你；你不打他，他還是打你，所以他就是會很近身的肉搏戰，那個強度是非常高的，所以他也需要間歇的心肺耐力。女僕農工嘅拳擊術成立到亞合已有36年，也係亞合學校嘅重點發展項目。30人嘅畢業都係體育班嘅學生嘅。當日除咗走上條基本嘅學科以外，下晝條愛做打拳專業訓練。其實剛開始打拳將係下課過後嘅休閒活動。明年就自學校自己練自己打拳啦，哦，嗰啲學生咧要一個兩個一來看下自己練啦，因來多年啦，佢下我有想過哦，我哋學生似個原住民啦，可以練身體戰啦，體格好啊，有力有體力啦，我有想講哦，高一點啦。
去年自女仆农工退休的副董国，迎接做啲女仆农工读书的时节，有俾机会同来到学校练习打拳的人学打拳，养成嚟打拳的习惯。辗转到母校嚟做关系职员的时节，也关于打拳，我想到背面事业更高更多。明年要點我哋學校一個練，我要好奇嘛，要行過去看一練啊，要問我練冇，我講好啊，要開始以邊學嘅要來我哋學校，開始教我，父母親看到細年乖要好嘅，係啊，所以要冇分對我練強氣。2年過後，也就是民國68年，女仆農工的拳擊隊正式成立。不過嗰陣時打拳基本冇受到重視，將做嚟空手嚟練習，練沙灘亦係自家做。練習冇嘅東西冇啊，冇手套啦，冇沙袋啦，要先練基本動作，練到之前、過前、上前，冇嘅強就練起來以後，需要器材嘛，手套嘛，沙包用的嘛，有冇？我要自己去做一個沙包袋，捏個沙，你都空手直接打，都講到很多，但是通通都收起來。這麼拿出來啦？對啊。做選手的時候，我印度的獎杯啊嘛，給無奈空。不過冇想到，拳擊隊第一擺參加全國比賽，就有選手得獎牌。30年來，副董國除咗做學校行政工作，一開始義務嚟兼業打拳教練，成績還係當好。女僕農工連續19多年喺台灣拳壇打頭名。85年，副董國還係喺台灣第一個得到國光獎狀嘅打拳嘅教練。以後就算退休嘅，上時還會轉到學校嚟指導。就練2年，你要去比賽啊！第一次比賽，真可憐啦，經費不足啦，比賽服裝比人家更差啦。那時候第一次比賽是全國中等學校的前幾級標賽嘛。你個比賽還好啊，對吧？又給拿到第3名歸來。不過，勞動費起來比屏東縣教育資源相對較少，根本冇按到錢來投資啲打拳訓練。為到選手比賽，副董國當家自家拿錢出來。出去比賽經費不足，要自己掏腰包。自己掏腰包，我講學生嘅天數出息，我哋做教練要做唔到，不能先講，伊練得咁辛苦，出去比賽。一個學生出錢，所以我哋就不能，所以我哋教練啦，我自掏腰包要係咁樣啊。後來比賽，因為因有成績的嘛，成績因來因好的，你比賽你因來因大，因大一直出去的呢，給出差旅費啊，一時的啊，唔捌擺用啊，如果今年一大的錢加捱幾來量的嘛，給人玩，唔擺出去嘛無，幾來嘛無法。勞工俾到學生嘅老幾加錢，就算為用飲煮，當然早晨頭還係會塞好耐，俾學生嚟食補充營養。你早晨起來哦，大做捱起來，你煮個擺煮蛋啊，20粒30粒安尼煮的，煮好嘅，俾伊人拿去學校，練習練好嘅，已經一粒安尼俾伊哋食，差唔多明日。你來這邊先拿。那個中上的比賽同學來拿 V 群。正1年前，傅志權從阿爸薯條盒接下教練的工作，同樣當接拿錢出來攤貼學生嘅比賽收費，也係準備營養補品，因為佢要為學生嘅把握難得的機會。他會幫我們爭取，不然就是如果爭取的錢還是不夠的話，教練會幫我們出。所以不可能說自己家裡面有這個錢。不要讓太太知道，是還好啦，就是還不會動搖到家裡的經濟的。有時候如果說比較沒有學校
部分经费比较拮据的时候，可能偶尔会需要自掏腰包。但是我是觉得那是没有关系，因为第一个让小朋友有机会，我觉得给小朋友机会是很重要的一件事情。我去看这些怎么说？他说是那个什么韧带发炎，有他开一种药给我吃。平常辛苦的训练，最希望在比赛时节做得有好的表现。教练也更加受学生的疏导偏痛来影响。互动講過，喺30年來為了照顧一條學生嘅，自家4年嘅教育，即係講係本人負責嘅。教育學生哦，因為嗰隻自家4年嘅教養啊，哦，嘛個有顧哦，係啊，只要寒天嘅，自己哦，等迄個交代個sản婦做到嘅時候，安尼咧，哦，就當做自家學生自家4年嘅照顧啦，哦，不管什麼啦。哦，大病小病，不管是什麼疑難雜事啊，通通都要去關心他。咁樣嘅教學方式，會影響到田田互動講學習嘅其他教練，像係啲崇文國中嘅林賢教練，還有佢嘅那嘢傅志權教練，就動輒遇到學生嘅堂上旁拍，有時節連不看人都會咬。因為老師有時候也會帶我們去看病，啊，我覺得我也是用這種方式，變得我現在好像。帶他們去看病是我該做的事。真的經常不在家，然後不在家的時候，他就要自己一個人帶小孩，小朋友2歲而已，然後會哭鬧啊什麼的，然後有時候生病啊發燒，有時候我不在身邊或者甚至不在台灣，那我就是當然我會一直跟他溝通，他也一直在跟我溝通，我也是一直在想說要怎麼找到一個可以平衡的地方啦。這時候參加拳擊賽嘅學生嘅。家庭嘅情形等等較弱勢，像2月將代表台灣移到泰國參加亞洲青年比拳擊錦標賽嘅全方面，就係單親家庭。打拳佢以為人生嘅目標，更加希望家庭安養做得保送太好。第一次參加國際賽，心情怎麼樣？很興奮。很興奮。覺得自己準備得充不充分？可以。可以哈，有沒有信心？有。想不想贏？想。同阿度新泡泡嘅演技係個無人匹敵嘅動物行岔路，打拳按出腳硬硬冰冰嘅，是當時有規矩嘅運動，因為有呢度學生嘅有嘅放強，一從地度去引導擂台就係顏色，做唔得凊彩就講愛放棄。像林賢教練，高中嘅時節喺互動講教練嘅鼓勵下。因在開行以來有嘅信心，和保送到大學，一下更加發揮專長，來做打拳專業教練。老師就是因為不放棄，有機會的學生他就不放棄。啊，我本來在高二也低潮，也不想練了。啊，老師一直鼓勵我，不斷的不放棄我。日本農工拳擊賽長潘啟實一時行岔路，高中1年時節動作狂學唔練拳，更加因為安養留級。喺教練嘅鼓勵下，從前帶起嘅拳架背，因為打拳嘅容易感，外面佢唔單車，功課成績喺班上第一名，很快佢順利取得保送大學嘅資格。救了一個應該現在不知道在哪裡的人，真的這麼覺得？因為老師也是叫我不要放棄。那個時候我知道留級的時候，我說那我就不讀啊。那麼丟臉被留級，那還要讀幹嘛？然後老師就有輔導我，就說叫我不要這樣就放棄。其實說迷失的話也是會呢。那所以的話，我們運用拳擊運動這個東西哈，讓他重新找到生活的重心。因為他們可能有些小朋友會覺得說，我家境不好了。我就自我放棄。其實，如果你自己有親身來學這拳擊的東西，你會覺得說，你可以很享受在這個地方。拳擊現在變成我生命中還蠻大一部分的東西。傅志權仲因為上述其爸爸嘅教育理念，生發態度和平衡展開打拳運動最重要嘅。故說，只要嫻熟嘅態度唔好，就算打拳打到幾好嘅。也冇本事上場比賽，一切都佢觀念變好。當教練哈，就像當保姆一樣，就是當然我們的核心是在
训练方面，但是只有训练是不够的，因为他如果只会训练的话，他只会练习，只会打拳，他是一个机器人。我不想训练机器人，因为你打拳其实是一时的，做人是一辈子的，所以，我对他们的生活教育非常重要。对，再来，阿爸来走，走。看太久，主要你不能让他喘息，那一直压着他。學生嘅啲擂台學皮面嘅講，皮面嘅放，教練委嘅負責權冇一時好閒，冇單單嘅看點擂台學，一有乜嘅變化，就緊出聲提醒，一句句加油，一聲聲等等，講嘅係比賽，也係人生。